上次家长会让你们带爸妈来学校，你们有带姑妈的，有带大妈的，还有给我带奶妈的。这次听清楚了，带亲妈，带新妈来学校。王涛，你抱个垃圾桶来学校干嘛？你们的货不是新鲜的，是在公园垃圾堆里捡来的，所以垃圾桶才是我的亲妈。王涛，你想想，它明明是个垃圾桶，怎么可能生出你这个人来？垃圾桶是绿色的，难道它被绿了？绿你个鬼！把这个垃圾桶给我放回原处去！眼镜，你又带个马桶来学校干嘛？是厕所里捡的，你的亲妈也不一定是马桶吧，也有可能是马桶塞子呀。有道理啊，我也是捡马桶塞子啊。你信我亲妈带的人？你妈该不会说你是猪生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们说我是蓝天的母猪生的，母猪才是我的亲妈。苍天啊，你饶了我吧。小豆你怎么了？老师，我妈说我是切西瓜切出来的，我亲妈其实是个西瓜。那你的西瓜呢？被小品的亲妈吃了。你竟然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